昨天晚上一个急刹车，前面差点撞岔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马小天。今天是10月15号7:08。昨天晚上出了点事儿，有一个老头闯红绿灯，他看都不看，直接对着我后边轮胎就上去了。结果我一个急刹车，刚紧窜前面去了，这机械都直接撞前面了，再使点劲就撞岔了。赶紧往前窜了多远？一开始在这个位置里，一脚刹车踩的都跑前面去了，龙门架也撞裂口了，以后打门的也不好打了。这个车买了4年多了，龙门架前两次都撞开了，急刹车。昨天晚上这一次，这是不是算有点经验了？没敢踩得很，就这也差一点儿。安全是必须的，知道吗？意外，我老比没用，你安全没安全这么多，你知道吧？很少遇见这样的工地了，6点多工人就拍我门子，赶紧找吊车卸车，吊车也来了，马上开始卸。那边卖早餐的，我刚买的酱香饼，这一袋5块钱，老觉得现在的东西都涨价了，这贵。现在工人在下边卸车，哎，趁这个时间能吃一口赶紧吃一口，一会儿吃了饭得放空100多公里去装货。这5块钱的一会儿就吃完了，还没吃饱嘞，馍不够饭来求。我就想问您一个问题，如果换您的话，这个刹车您是踩还是不踩？散会，就到这儿吧。